大家好，我叫陆小白，是个英俊潇洒的江湖浪子。 那天我接了个单，莫名其妙被武功高强的女捕头沈君夜，不，沈阎王抓了回去，做了个小家丁。从今后，他便肆无忌惮地压着我，竟有我聪明的头脑破获了很多命案，我无力反抗。更可耻的是，我还间接爱上了他，堕落到要入赘沈家。可是就在成亲当天，啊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老大，不好了！ 上官本差，不要多管闲事。神不私又如何？我今天一定要把陆小白带回去。君夜，别动！你敢？大家有事好商量，好商量。闭嘴，走！君夜救我！ 君夜救我！你为什么抓走陆小白？你无权过问。陆小白是我沈君夜的男人，你想抓走他，除非先杀了我。沈君夜，是你逼我的。啊！君夜！小白！君夜！ 小白，我错了，小白，我错了。最近常常被问到儿时的梦想，笑着想起年少的自己了不起的模样。